我来给小五涂颜色。小雪，谢谢你给我涂颜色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我明明是给小五涂的颜色。我们身上都有反弹魔法，你涂在小五身上的颜色反弹给我了。可恶，哼。真是天助我也，我猜大家都会给小五涂颜色，这样我就能先复活了。我来涂颜色了，比比灯，我给你涂。不要，不要给我涂，你去给小五涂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是大反派，小朋友们都不喜欢我，你给我涂颜色他们会不高兴的。是吗？小朋友们，你们是愿意我给小五涂颜色还是给比比灯涂颜色的？快告诉我吧。不管，比比灯，我就要给你涂。可恶可恶，大宝怎么会给我涂颜色？哎，这下好了，小五有颜色了。妈妈，我们要给小五涂颜色。不对，给比比东涂。给小五。给比比东。你们别吵了，就给小五涂颜色吧，不用管我。快给小五涂颜色吧，这样就能反弹到我身上了。什么？我没听错吧？比比东，你什么时候变成好人了？我知道自己是个坏角色，我不想复活。小五善良又美丽，你们快给小五涂颜色吧。那好，我们给小五涂。快涂吧，我马上就又要有颜色了。比比东能这样说，我好感动啊。妈妈，我们这次给比比东涂颜色吧，我觉得比比东以后可以做个好人。好，那给比比东涂。什么？不要，不要给我涂。比比东，你别害羞了，你这次能改，我要给你涂。可恶，又便宜了小五。小五眼看就要醒了，我该怎么办呀？想到了，我隐藏起来，这样只剩小五一个，他们就只能给小五涂颜色了。小五，我来给你涂颜色呢。小五，我也来给你涂颜色了。小五，我也来给你涂颜色了。不要，黑眼魔王，你千万不要给我涂颜色了。小五，你醒了。黑眼魔王，我身上有反弹魔法，你给我涂颜色就等于给比比东涂颜色，不要涂。比比东已经快要复活了。什么？可恶，小五你怎么醒了？黑眼魔王，你不要听他的，他是骗你的，你快给他涂颜色吧。黑眼魔王，你听我的，不要给我涂，给比比东涂，快。你们都快把我搞晕了，我到底给不给小五涂颜色啊？黑眼魔王，快快给小五涂。黑眼魔王，给比比东涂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快告诉我，他们谁说的是真的吧？我到底要给谁涂颜色啊？要我给小五涂颜色的发送111，要我给比比东涂颜色的发送22吧，我等着你们的回复。